梦见领导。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可能都不太喜欢和领导待在一起，因为会觉得不自在，产生无形的压力。那么如果梦见领导是什么意思呢？好不好呢？梦见领导预示着近期在工作上可能会有令你心烦的事情，使你和上司的关系会有点紧张，建议你要注意改善关系。另一方面也预示着你想发挥自己能力的冲劲儿受到挫折。如果梦到领导给你发信封或者是钱，恭喜你，预示着你不久将会得到晋升。但是如果梦见领过给自己的一个空钱包，预示着你近期或不久的将来会被解雇，建议你做好另谋他救的准备。如果梦见领导生病，预示着近期所面临的麻烦即将化解，并带来更多的好运气。